有民众开车行经了彰化，发现说有水鹿在狂奔，而且横越马路，差一点就被车撞上了。专家将进行调查，透过隔离设施引导水鹿走其他迁徙路径，维护生态，也避免意外发生。天空飘着雨，挡风玻璃上视线不清，驾驶开着车，突然一只庞然大物从左手边冲到马路上，就差那么一点点就与车相撞，驾驶吓了一大跳，急忙踩刹车减速。而附近民众对这情形似乎也见怪不怪，很多人在看，大家就是一车去甲弄掉，只大家车拢甲撞开。民众开车经过彰化市彰南路时，前方马路突然冲进一只大型水鹿，差一点就被车撞到。县议员杨子贤在17号公布这段惊险影像，提醒用路人要随时注意车前状况。这个区域未来如果成为水鹿常常穿越的途径的话，那必要马上来设立告示牌提醒民众。我们因为最近还是有陆陆续续的一个水鹿的一个出没，所以我们已经跟公安有协调，目前会在比较好发的地点来再增设七面的告示牌。11年10月，同一个路段也曾出现有小水鹿在夜间横越马路。根据附近的居民推测，这些野生水鹿可能是921大地震时从畜牧场逃出的水鹿后代。足侪拢过遐几百只有啊，咱遮农作物的鸡啊歹穿，因为拢无他食嘛，都小从山上下来觅食啊。后续相关单位也将调查水鹿迁徙路径，透过绿篱等隔离设施引导水鹿迁徙，避免发生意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